大家好，我是香港美联物业冯先生，我们现在身处在香港九龙站，这里交通非常方便，离中环站只是一个站的距离。今天我会跟大家介绍一个九龙站上盖的楼盘，它的名字叫做天喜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九龙站位于尖沙咀二四颠道西一号，属于九龙的核心地段。我们现在身处在九龙站的小区内，前面的位置就是天喜。天喜总共有两座，825户，发展商是新鸿基以及港铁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天喜的碎钻系列的一个高层 A 单位，这个使用面积是915尺，三房加一个公园套房的户型，我们一起去参观一下。我们先看一下大厅，客饭厅分明。大门旁边是一个储物房，这里也可以做一个公园套间。我们从大门入口的位置再看一下这个厅，这个厅简单实用。厅外是永久海景景观，附近是政府的千亿基建西九龙文化区，潜力无限。大厅旁的厨房主要也是以海景为主，厨房设备齐全，以及附带欧洲最顶级的厨具。我们再看一下另一边，厕所采用浴缸的设计，这是第一个客房，方方正正，非常实用。第二个客房与第一个客房户型差不多，主要以海景为主。最后我们看一下这个主人房，主人房可以三边下床，前面的景观和其他的两个客房的景观都是一样的。主人房前面的位置设立了一个衣柜的空间，主人房的厕所也是浴缸的设计。这个房子就介绍完了，大家觉得这个房子怎样呢？租房买房欢迎联系我，我是香港美联物业冯先生，下面有我的联系方式，我们下次见。